我生在一个小山村，那里有我的父老乡亲。不知你长满故事，含笑中埋着乡音，一声声喊我入迷，一声声喊我入迷。多少情谊，多少恩爱，多少开心啊！父老乡亲啊，父老乡亲，我亲老三娘的父老乡亲。儿子，现在开不开心呢？开不开心呢？开心呢？你刚才是不是心情不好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哦，那妈妈给你唱一首歌了，你就心情好了，是不是？妈妈是你的歌唱家呀。是吗？你喜欢听妈妈唱歌是不是？那妈妈每一天给你唱歌好不好？嗯，好嘞。